我和真千金、陈鑫一同觉醒了2个系统，一个能让人生出鱼鳃和鳞片，一个则是豪华游艇系统。上一世，他毫不犹豫地抢走了游艇系统，留给我的只有那个不人不鬼的鱼人系统。3天后，灭世洪水淘汰而至，我依靠着鱼人系统在水下搜寻食物，勉强拖着游艇上的他和爸妈共同度过了5年漂流岁月。然而洪水刚退，陈鑫却将我用鱼叉钉死在岸边，眼神里满是憎恶。如果不是你，我就能用鱼人系统潜水去救叶枫一家。陈默，你这个丑陋的异类，下地狱去吧！我看着爸妈冰冷的眼神，陈鑫的嗤笑，渐渐失去了意识。再睁眼，我重生回到了洪水降临的3天前。请选择你们各自的系统。系统冰冷的机械声音在脑海中响起，熟悉的场景让我一阵恍惚。身旁的陈鑫愣神片刻，随即狂喜地喊道：“我要鱼人系统！”看他得意的嘴脸，我瞬间清醒了，原来他也重生了。我心里冷笑，既然你对你的叶枫一家情深意重，对我这个真千金却恨之入骨，那这一世你的死活我再也不会管。我选游艇系统。我淡淡开口，声音里听不出一丝波澜。陈鑫死死盯着我，眼底的狂喜几乎要溢出来。他迫不及待地冲到父母面前，扑通一声跪下，眼泪说来就来：“爸妈，姐姐既然想要那个游艇，就给她吧，我没关系的。虽然鱼人系统会让人变得丑陋，还要忍受非人的痛苦，但只要姐姐能开心，我愿意承受这一切。”他一边说，一边用眼角余光挑衅地扫了我一眼。我看着他那副大义凛然的模样，心里只想笑。上一世他也是这样，不过那时他抢的是游艇，理由是他是妹妹，身体弱，受不了变异的苦。这一世他以为鱼人系统才是真正的神迹，毕竟上一世我靠着他在水下如鱼得水，养活了他整整5年。陈默，你怎么这么自私？母亲赵雅一把拉起地上的陈鑫，转头对着我就是一顿劈头盖脸的怒骂。欣欣为了让你当个人，宁愿自己变成怪物，你呢？你就只顾着自己享受。那个游艇系统一听就是贪图享乐的东西，你良心被狗吃了吗？父亲陈建国也阴沉着脸，猛地一拍桌子，把游艇系统让给欣欣。你是姐姐，皮糙肉厚的，变一点怎么了？欣欣从小身体就娇贵，哪能受得了那种罪？我站在客厅中央，看着这2个有着血缘关系的亲人，心冷得像冰窖。上一世我变成鱼人后，浑身长满鳞片，每呼吸一次肺部都像火烧一样疼。他们嫌我恶心，不准我上船，只准我在水里推着游艇走，像条拉车的牲口。现在陈鑫主动要跳火坑，他们反倒怪我不懂事，系统绑定无法更改。我冷冷地回了一句，转身就要回房。你给我站住！赵雅冲上来，扬手就要给我一巴掌。我侧身避开，她的手狠狠打在门框上，疼得龇牙咧嘴。好啊，你还敢躲？陈默，我告诉你，就算你有游艇又怎么样？那是家里的财产，到时候如果真的发洪水，主卧必须留给欣欣和叶枫，你去住底舱。陈鑫连忙拉住赵雅，一副受了天大委屈却还要强颜欢笑的模样。妈，别怪姐姐，这是我自己的选择，只要到时候姐姐能让叶枫哥哥上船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他转过头，眼神里闪烁着恶毒的光芒，压低声音对我说道：“陈默，你别得意，上一世你能在水里活得那么好，这一世换了我，只会比你更强。等洪水来了，你就守着你那艘破船等死吧。”说完，他突然捂住脖子，发出一声凄厉的惨叫。只见他白皙的脖颈处，皮肤开始迅速硬化，一片片青黑色的鳞片硬生生地钻破皮肉，鲜血淋漓。啊，好疼！妈，救我！陈鑫疼得满地打滚，原本清秀的脸庞开始扭曲变形，腮帮子鼓起，裂开2道血红的口子。赵雅和陈建国吓了一跳，但很快反应过来，心疼得直掉眼泪。欣欣，我的乖女儿，你受苦了，都怪陈默这个白眼狼。赵雅恶狠狠地瞪着我，仿佛变异的是我一样。陈默，你看看你妹妹，她为了这个家付出了多大的代价，你以后要是敢对不起她，我打断你的腿。我看着陈鑫那逐渐变得狰狞恐怖的模样，嘴角勾起一抹不易察觉的冷笑。上一世我可是忍受了足足3个小时的包皮拆骨之痛才完成变异，陈鑫这就受不了了。好戏才刚刚开始，接下来的2天家里乱成了一锅粥。陈鑫的变异还在持续，他身上散发出一股令人作呕的腥臭味，那是鱼类特有的粘液混合着血水的味道。他整天缩在充满水的浴缸里，稍一离开水，皮肤就开始干裂流血。即便如此，他在父母和叶枫面前依然维持着那副圣母的人设。叶枫哥哥，我不疼，只要能救你，变成怪物我也愿意。陈鑫顶着一张布满鳞片的脸，含情脉脉地看着站在浴室门口的叶枫。叶枫眼中闪过一丝明显的嫌弃，捂着鼻子后退了半步，嘴上却说着甜言蜜语。欣欣，你太伟大了，你放心，不管你变成什么样，我都爱你。转过头，叶枫却敲响了我的房门。陈默，出来一下。他语气理所当然，仿佛我是他的仆人。我打开门，靠在门框上，手里把玩着钢锯现画出来的游艇模型钥匙。有事？叶枫盯着我手里的钥匙，贪婪之色一闪而过。欣欣现在这样很不方便，我们需要物资。你既然有了游艇系统，肯定有储物空间吧？把你的积蓄都拿出来，我去买点潜水装备和高级海鲜。欣欣需要补身体。我挑了挑眉，像是听到了什么笑话。我的钱？上一世？哦不，前几天不是都被爸妈拿去给陈鑫买名牌包了吗？叶枫脸色一僵，随即
恼羞成怒。沉默，你别装傻，你自己存的小金库别以为我不知道。现在是大难临头，一家人要团结。欣欣为了我们变成了那样，你出点钱怎么了？这时陈建国也走了过来，手里拿着一根皮带，满脸凶相。跟他废话什么？沉默，把你的银行卡密码交出来。还有那个游艇系统怎么操作？赶紧把控制权转给叶枫。你是女孩子，懂什么开船？这种大事必须有男人来掌舵。我看着眼前这两个理直气壮的男人，心里的荒谬感达到了顶峰。还没上船呢，就开始想着夺权了。系统绑定，无法转让。我依旧是那副油盐不进的样子，无法转让。陈建国勃然大怒，扬起皮带就朝我抽来。老子打死你这个不孝女！既然不能转让，那你就听指挥，到时候让叶枫开船，你去底舱伺候欣欣。皮带带着风声呼啸而至，我侧身一闪，皮带抽在旁边的花瓶上，哗啦一声碎了一地。爸，你最好想清楚，游艇只有我能召唤，只有我能控制，打坏了我，到时候洪水来了，你们就抱着陈欣的大腿在水里抛着吧。我冷冷地看着他，眼神里的寒意让他动作一顿。陈建国愣住了，似乎没料到一向逆来顺受的我敢这么顶撞他。你敢威胁我？不是威胁，是陈述事实。我转身关上房门，将他们的怒骂声隔绝在外。沉默，你给我等着，等上了船，老子有的是办法收拾你。门外传来陈建国气急败坏的吼声，我靠在门板上，听着外面的动静，手指轻轻摩挲着游艇钥匙。游艇系统并不像他们想的那么简单，它不是一艘普通的船，而是一座可以无限升级且有足够物资的海上堡垒。但前提是我要有足够的积分，而积分的获取方式之一就是击杀敌对生物。我看着镜子里那个面色苍白却眼神坚毅的自己，轻声说道：爸妈、欣欣还有叶枫，希望你们到时候能给我多贡献一点积分。第3天深夜，暴雨如期而至，天空像被撕开了一道巨大的口子，黑色的雨水倾盆而下，伴随着震耳欲聋的雷声，城市排水系统瞬间瘫痪，低洼处的水位以肉眼可见的速度上涨，家里的窗户被狂风吹得哐哐作响，赵雅惊恐的尖叫声穿透了雨幕。水进来了！沉默，快把游艇弄出来！我慢条斯理地穿上冲锋衣，背上早就准备好的登山包，推开房门。客厅里已经积了半米深的水，浑浊的泥水中漂浮着垃圾和家具。陈欣此刻正兴奋地拍打着水面，他下半身的双腿已经完全粘连在一起，变成了一条粗壮丑陋的鱼尾，上面覆盖着黑色的鳞片，在昏暗的灯光下泛着幽冷的光。哈哈哈哈！我感觉到了力量，无穷无尽的力量。他在水里灵活地游动，一尾巴甩在茶几上，实木茶几瞬间4分5裂。叶枫站在沙发上，看着这一幕，脸色惨白，但还是强挤出一丝笑容。欣欣真厉害，以后我们就靠你了。看到我出来，陈建国立刻吼道：还愣着干什么？快放船！你想淹死我们吗？我走到阳台，看着外面已经变成一片汪洋的街道，意念一动，轰！一艘长达30米的豪华游艇凭空出现在窗外的水面上，白色的船身在暴雨中依然显得优雅高贵。虽然只是初始形态，但在这个末世，它就是诺亚方舟。天哪，这么大！赵雅眼睛都直了，顾不上水深，连滚带爬的往阳台冲。快扶我上去！我是这艘船的女主人。叶枫也双眼放光，一把推开挡路的赵雅，率先跳到了甲板上。好船，真是好船！沉默，快把钥匙给我！他站在甲板上，一副指点江山的模样，仿佛这艘船已经是他的囊中之物。陈欣从水里跃起，带起一片腥臭的水花，重重地落在甲板上。他现在身高接近2米，浑身肌肉虬结，看起来就像个直立行走的怪物。沉默，算你识相！陈欣裂开大嘴，露出满口尖牙，阴恻恻地笑着。不过这船以后归我管，你这种废物只配住在底下的杂物间，负责给我们做饭洗衣服。一家人全都上了船，立刻原形毕露。陈建国大摇大摆地走进驾驶室，一屁股坐在真皮座椅上，脚上的泥水蹭得到处都是。这椅子不错，以后就是我的专座了。沉默，去给我倒杯热茶来，还有把主卧收拾出来，让欣欣和叶枫住进去。赵雅则冲进厨房，开始翻箱倒柜。哎呀，怎么只有压缩饼干和罐头？沉默，你是猪吗？不知道准备点鲍鱼龙虾？欣欣现在需要营养。我站在甲板上，任由雨水打在脸上，冷冷地看着这一家人的丑态。谁说这船是给你们住的？我轻声说道，声音不大，但在暴雨中却清晰地传进了每个人的耳朵里。陈欣猛地转过头，死鱼眼一般的眼珠子瞪着我。你说什么？沉默，你是不是皮痒了？信不信我现在就把你扔下去喂鱼？叶枫也走了过来，手里不知何时多了一把水果刀，眼神阴鸷。沉默，别给脸不要脸！现在欣欣是觉醒者，战斗力比你强100倍，你最好乖乖听话，否则……他拿着刀在空中比划了2下，威胁之意不言而喻。我看着那把晃眼的刀，突然笑了。
否则怎么样？杀了我？你以为我不敢？叶枫恶狠狠地逼近一步，杀了我，这艘船就会立刻消失。我撒了个谎，面不改色。叶枫的脚步猛地顿住，回头看向陈鑫和陈建国。陈鑫冷哼一声，尾巴在甲板上拍得啪啪作响。别听他吓唬人，哪有这种设定？就算船没了，我也能在水里活。倒是你，沉默，没有船，你就是个死人。他游动着庞大的身躯，一点点向我逼近，腥臭的气息扑面而来。既然你不听话，那我就先给你点教训，让你知道，在这个末世，谁才是老大。陈鑫猛地挥动那张满鳞片的手臂，一巴掌扇向我的脸。那手掌比蒲扇还大，指尖全是锋利的刀刺。这下要是打实了，我半张脸都得烂掉。我下意识的后退，但甲板湿滑，我脚下一个踉跄，摔倒在地。他虽然避开了脸，但他的指甲还是划破了我的肩膀，鲜血瞬间染红了衣衫。剧痛传来，我闷哼一声，捂着伤口蜷缩在角落。哈哈哈，废物就是废物。陈鑫得意的大笑，伸出猩红的舌头舔了舔指甲上的血迹，表情陶醉。姐姐的血闻起来真香啊！赵雅从船舱里跑出来，看到这一幕，不仅没有心疼，反而拍手叫好，打得好，让他长长记性。欣欣，别把他打死了，留着他还有用，以后船上的脏活累活都得他干。陈建国也背着手走出来，居高临下的看着我，像是在看一条狗。沉默，认清现实吧，现在是我们施舍你活命的机会，你要是再敢顶嘴，就别怪我们心狠手辣。叶枫走过来，一脚踩在我受伤的肩膀上，用力碾压。啊！我痛得冷汗直流，死死咬住嘴唇，不让自己叫出声来，把船只全线交出来，听到没有？叶枫弯下腰，刀尖抵在我的喉咙上，冰冷的触感让我起了一层鸡皮疙瘩。只要你把权限给我，我就让你住在走廊里，每天给你一包饼干，怎么样？我对你够好了吧？我抬头看着这几张扭曲的脸，心里的恨意如同外面的洪水一般滔天翻涌。上一世，我为了救他们，在水里拼死拼活，最后却换来那样的结局。这一世，我还没动手，他们就已经迫不及待地想要吃我的肉，喝我的血。我说了，无法转让。我从牙缝里挤出这句话，眼神倔强。敬酒不吃吃罚酒。陈鑫暴怒，一把抓住我的头发，将我整个人提了起来，拖向船舷边。既然你不肯交，那就去水里清醒清醒。狂风呼啸，黑色的巨浪拍打着船身，陈鑫将我半个身子按出栏杆外，下面就是深不见底的漩涡。沉默，我数3声，你要是还不答应，我就把你扔下去。你说你在水里能活几分钟？1，冰冷的雨水灌进我的脖子里，窒息的恐惧感笼罩全身。2，陈建国和赵雅冷漠地看着，仿佛我只是一个无关紧要的陌生人。叶枫在一旁阴笑道：沉默，别傻了，死了可就什么都没了。3，陈鑫狞笑着松开了手，身体失重的瞬间，我死死抓住了栏杆的边缘，整个人悬在波涛汹涌的海面上。哟，求生欲还挺强。陈鑫蹲下身，伸出一根手指，一点一点地掰开我的手指。求我啊！沉默，像条狗一样求我，说不定我心情好，会拉你上来。他眼里的恶意几乎要化作实质，那是想要将我彻底踩在脚下的快感。我看着他那张丑陋至极的脸，看着后面冷眼旁观的父母和叶枫，这一刻，我终于放弃了最后一丝侥幸。人性、亲情，在末世面前都是狗屁。既然你们想玩，那我就陪你们玩到底。我不再挣扎，反而松开了抓着栏杆的手，任由身体向后坠落。但在松手的前一秒，我看着陈鑫，嘴角勾起一抹诡异的弧度，无声地说了3个字：开饭了。陈鑫一愣，还没反应过来我是什么意思。下一秒，我整个人坠入黑暗冰冷的海水中，扑通，巨浪瞬间将我吞没。切，这就死了，真是无趣。陈鑫直起身，拍了拍手，一脸晦气，死了也好，省得看着心烦。赵雅撇撇嘴，就是可惜了这艘船，不知道还能不能开。然而，就在他们以为一切都结束的时候，原本漆黑一片的海底突然亮起了一道刺眼的蓝光，紧接着，整艘游艇开始剧烈震动，仿佛有什么恐怖的东西正在苏醒。系统冰冷的机械音第一次在所有人的耳边炸响，不再是只针对我，而是全频广播，检测到宿主生命受到致命威胁，强制启动1级防御模式，身份验证通过，船长沉默，指令确认，清洗甲板。蓝光瞬间包裹了整艘游艇，原本随波逐流的船身猛地一定，仿佛在狂风巨浪中扎下了定海神针。甲板上，陈鑫被一股无形的力量弹飞，重重地撞在驾驶室的防弹玻璃上，砰一声巨响，陈鑫那庞大的身躯像个破布娃娃一样滑落下来，身上的鳞片都被震落了好几片，渗出墨绿色的血液。怎么回事？地震了！陈建国扶着椅子勉强站稳，惊恐地看着四周。叶枫手里的刀早就下掉了，抱着栏杆瑟瑟发抖。船在发光，下一秒，原本坠入海中的我被一道柔和的光柱托举着，缓缓升空，重新落回了甲板上。此时的我身上的伤口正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愈合，原本湿透的衣物瞬间烘干，整个人散发着一种不容侵犯的威严。游艇系统的1级防御模式不仅包含了船体防御，更包含了对船长的绝对保护。我站在甲板中央，居高临下的看着这群
狼狈不堪的人。你没死？赵雅瞪大了眼睛，像见了鬼一样指着我。你是人是鬼？我没有理会他，只是轻轻抬起手，指尖在虚空中一点，全船通报，检测到4名非法入侵者，执行方案驱逐。随着我的动作，游艇的甲板突然裂开几道缝隙，4根金属机械臂快如闪电般伸出，精准地扣住了陈建国、赵雅、叶枫和陈鑫的脖子。放开我！我是你爸！陈建国拼命挣扎，但在液压机械臂面前，他的力气就像婴儿一样可笑。嗨，沉默！你这个疯子，你要干什么？赵雅被勒得脸红脖子粗，双脚离地，疯狂地踢蹬着。叶枫更是被吓得在甲板上不停后退。默默，我错了，我是爱你的，都是陈鑫逼我的。只有陈鑫仗着自己变异后的体质，还在试图用爪子去挠机械臂。沉默，你感动我，我是高贵的渔人，我是未来的海洋霸主。我走到陈鑫面前，看着他那张丑陋扭曲的脸，微微一笑。海洋霸主，那就回你的海洋去吧。我手掌一挥，机械臂猛地一甩，将4个人像丢垃圾一样狠狠地砸向了甲板边缘的露天区域。砰砰砰砰，4声闷响，他们重重地摔在坚硬的防滑地板上，疼得哭爹喊娘。与此同时，一道透明的能量屏障在内舱和露天甲板之间升起，将温暖舒适的内舱与外面狂风暴雨的世界彻底隔绝。我站在屏障内，手里端着一杯热咖啡，轻抿了一口。从现在开始，这艘船我说了算，想活命那就求我啊！我将陈鑫之前说过的话原封不动地还给了他。外面的雨越下越大，每一滴雨水都像鞭子一样抽打在他们身上。陈鑫因为有鳞片还好一点，但陈建国、赵雅和叶枫很快就被冻得嘴唇发紫，浑身颤抖。沉默，你这个畜生，你就这么看着你爸妈淋雨？陈建国趴在屏障上，用力拍打着，眼神里充满了怨毒。我置若罔闻，转身走进温暖明亮的客厅，打开了全息投影电视，挑了一部喜剧片，声音开到最大，欢快的笑声穿透屏障，在风雨中显得格外刺耳。陈鑫死死盯着我，眼里的恨意如果能杀人，我已经死了千百次。沉默，你别得意太早，这雨水里有毒，等会儿我看你怎么死。他以为我不知道，但我重生回来比谁都清楚，这场黑雨不仅带着腐蚀性，还会引来深海里的那些真正的怪物，而我的游艇是唯一的避难所。至于他们，那就好好享受这场洗礼吧。夜色渐深，暴雨丝毫没有停歇的迹象，屏障外的4个人已经缩成了一团。陈建国和赵雅毕竟年纪大了，在冰冷刺骨的雨水中泡了几个小时，此刻已经开始发烧，脸色惨白如纸，嘴里胡言乱语。叶枫也好不到哪去，他蜷缩在陈鑫庞大的身躯后面，试图用陈鑫来挡风遮雨。鑫，能不能让你姐开门？我快冻死了！叶枫牙齿打颤，拽着陈鑫的一块鳞片哀求道。陈鑫烦躁的一尾巴甩开他，滚开！没用的东西！他现在也很不好受。虽然鱼人系统赋予了他水下呼吸和强悍的体质，但这黑雨带着强烈的腐蚀性，他的鳞片缝隙里开始渗出黄水，又痒又痛，像是有无数只蚂蚁在啃食他的血肉。该死，为什么会这样？上一世沉默明明没这么痛苦。陈鑫一边疯狂地抓挠着自己的皮肤，一边恶毒地咒骂。他不知道的是，上一世我之所以能忍受，是因为我每时每刻都在用自己的血肉去喂养系统，换取那一点点抗性，而他只想坐享其成。我坐在落地窗前的按摩椅上，手里拿着一块刚煎好的 A5 和牛，香气四溢。透过玻璃，我看着外面狼狈不堪的一家人，慢条斯理地切下一块肉放进嘴里，真香啊！我故意打开了外部扩音器，咀嚼的声音清晰地传了出去。外面4个人的肚子同时发出了雷鸣般的叫声，他们已经1天没吃东西了。沉默，你给我一口，我是你妈啊！赵雅闻到肉香，猛地扑到屏障上，脸贴着玻璃，五官挤压变形，贪婪地盯着我盘子里的肉。以前妈错了，妈不该偏心，你快开门，让妈进去吃一口热乎的。陈建国也顾不上尊严了，趴在地上哀嚎。默默，爸爸快不行了，你就忍心看着爸爸死在外面吗？你这是大逆不道啊！我放下刀叉，端起红酒杯晃了晃，走到玻璃前，想吃。4个人疯狂点头，连陈鑫都忍不住吞了口水。可惜我不喂狗，我将剩下的大半块牛排当着他们的面扔进了一旁的垃圾桶，哪怕是倒了也不给你们。你！赵雅气得浑身发抖，指着我破口大骂，你这个天打雷劈的白眼狼，你会遭报应的。报应！我冷笑一声，你们现在的处境不就是最好的报应吗？就在这时，漆黑的海面上突然泛起了一阵诡异的涟漪，几道黑色的背影在波涛中若隐若现，围绕着游艇快速游动。陈鑫作为渔人，感官最敏锐，他猛地抬起头，树状的瞳孔剧烈收缩。有东西，水里有东西！他惊恐地喊道。下一秒，一条长满利齿的变异怪鱼猛地跃出水面，朝着甲板上的叶枫咬去。啊！叶枫吓得连滚带爬，堪堪避开那张血盆大口。怪鱼撞在能量屏障上，发出滋啦一声，被高压电烤成了焦炭，掉落在甲板上。虽然怪鱼死了，但这一幕却彻底击溃了他们的心理防线。救命！救命啊！
陈默，求求你开门！叶枫跪在地上，把头磕得砰砰响。我有钱，我把我的积蓄都给你，让我进去。我看着这一幕，眼神冷漠，想进来也不是不可以。我打开了麦克风，声音细谢。不过我的船不养闲人，名额只有一个。我指了指地上的那条焦黑的怪鱼，谁把它吃了，谁就能进来。空气瞬间凝固，那条怪鱼散发着令人作呕的焦臭味，而且明显带着未知的病毒。但在极度的饥饿和恐惧面前，人性的底线是经不起考验的。4个人面面相觑，眼底闪烁着疯狂的光芒。看着那条还在冒着黑烟、面目狰狞的怪鱼，赵雅先干呕了一声。但下一秒，陈建国动了，他像一条饿疯了的野狗，猛地扑向那条怪鱼，张嘴就咬向鱼身最肥厚的地方。我的，是我的，谁也别跟我抢！他一边狼吞虎咽，一边含糊不清地咆哮着，黑色的汁液顺着他的嘴角流下来，显得格外狰狞。老陈，你疯了啊！这鱼有没有毒都还不知道。赵雅尖叫着去拉他，却被陈建国一脚踹开，滚开，别挡老子活路！这一脚极重，踹得赵雅捂着肚子在地上打滚。叶枫看着这一幕，眼里的恐惧逐渐被贪婪取代。进去了就能活，还能吃牛排、喝红酒，留在外面不是被冻死就是被怪物吃掉。恶向胆边生，叶枫抄起旁边的一根断裂的拖把棍，狠狠地砸向陈建国的后脑勺。死老头，你吃了我也得死，给我吐出来！砰一声闷响，陈建国被打得头破血流，惨叫一声倒在地上，嘴里还死死咬着一块鱼肉不肯松口。叶枫骑在陈建国身上，疯狂地去抠他嘴里的肉，两人扭打成一团，像两只为了争夺腐肉的秃鹫。陈鑫缩在角落里，冷眼看着这一切。作为鱼人，他对这种低级怪鱼有一种天然的生理厌恶，更重要的是，他觉得自己还有底牌。他是觉醒者，他比这些普通人强。陈默，你就在里面看戏吧。陈鑫阴恻恻地盯着我，等我适应了这具身体，我会亲手撕碎你的屏障，把你做成刺身。我听不到他的心声，但看他的眼神也猜到了7、8分。精彩，真是精彩！我鼓着掌，像是在看一出滑稽的马戏。最后，叶枫凭借年轻力壮，硬是从陈建国嘴里抢过了半条鱼，不顾上面的血污和泥水，3、2口吞了下去。我吃了，我吃了！陈默，快开门！叶枫满嘴黑血，冲到屏障前，眼巴巴地看着我。陈建国躺在地上，满头是血，奄奄一息，眼神怨毒地盯着叶枫。我笑了笑，按下了开门键，屏障缓缓打开了一道仅容一人通过的缝隙。叶枫狂喜，连滚带爬的就要往里冲。然而，就在他半个身子挤进来的瞬间，我突然再次按下了关门键。滋滋滋，高压电流瞬间穿透叶枫的身体。凄厉的惨叫声响彻夜空，叶枫浑身抽搐，头发竖起，身上冒出阵阵青烟。3秒后，我切断了电流，叶枫像一滩烂泥一样瘫软在地，口吐白沫，但还没死，只是彻底失去了行动能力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手滑了。我故作惊讶地捂住嘴，看来系统也不太欢迎你呢。陈默，叶枫手指颤抖着指着我，眼神里充满了绝望和恐惧。既然进不来，那就别站在门口了。我一脚将他踢了出去，叶枫像个滚地葫芦一样滚回了雨中，正好撞在陈鑫的脚边。陈鑫厌恶地看了一眼这个曾经让他神魂颠倒的男人，一脚将他踢开。废物！我重新关上屏障，看着外面这群彻底崩溃的人。今天的戏看完了，我要去睡觉了。祝你们今晚好梦。我拉上窗帘，将所有的目光和咒骂都隔绝在外。这一夜，外面的惨叫声、哭喊声、求饶声此起彼伏，但我睡得格外香甜，因为我知道他们真正的地狱才刚刚开始。第二天一早，我是被一阵剧烈的撞击声吵醒的。我打开监控，发现游艇周围密密麻麻地围满了那种变异怪鱼，他们正在疯狂地撞击着船体，仿佛船上有什么东西在致命地吸引着他们。而吸引源，我看向甲板，只见陈鑫正痛苦地蜷缩在地上，他身上的鳞片正在大面积脱落，露出下面鲜红的嫩肉。那一股股浓郁的血腥味，正是吸引怪鱼的罪魁祸首。鱼人系统的副作用开始爆发了，这是一种名为蜕变期的过程。如果不及时补充大量的高能量食物，宿主就会被自己的基因反噬，变成一堆烂肉。而现在，陈鑫显然没有那个条件。那些怪鱼闻到了同类虚弱的气息，正准备享用这顿饕餮盛宴。不要过来！陈鑫惊恐地尖叫着，他能感觉到那些怪鱼眼中的贪婪，他拼命地挥动尾巴，试图驱赶那些跃上甲板的怪鱼，但他现在虚弱的连抬手都费劲。一条怪鱼趁机咬住了他的尾巴，撕下一大块肉。陈鑫痛得浑身痉挛，鲜血喷涌而出，更加刺激了鱼群的凶性。陈建国和赵雅缩在最里面的角落里，用叶枫半死不活的身体挡在前面，瑟瑟发抖。欣，你快把他们赶走啊！你是鱼人啊！赵雅哭喊着，完全不敢上前帮忙。闭嘴！我都快死了！陈鑫绝望地吼道。就在这时，他看到了站在2楼
露台上的我穿着一身洁白的丝绸睡衣，手里端着一杯热牛奶，正饶有兴致地看着下面可怖的场面。姐姐救我！整整2世，陈鑫终于朝我低下了他高贵的头颅，涕泗横流地向我求救。我错了，我不该抢你的游艇，我不该想杀你，求求你，看在姐妹一场的份上，救救我吧！只要你救我，我以后给你当狗，我让爸妈也都听你的话。我站在2楼的露台上，手里的热牛奶还在冒着白气，看着底下那个曾经不可一世的妹妹，现在像条被打断脊梁的赖皮狗一样趴在地上求饶。我心里竟然平静的可怕，没有想象中的那种狂喜，也没有什么大仇得报的快感，就好像在看路边一坨被车轮碾过的香蕉。给我当狗！我重复了一遍他的话，忍不住笑出了声。陈鑫，你是不是忘了上一世你是怎么对我的？那时候我也求过你，我说我是你亲姐姐，我说我快疼死了，你说了什么？陈鑫愣住了，他那双死鱼眼转了2下，显然是想起了什么，但很快就被恐惧掩盖过去。那时候他说，陈默，你现在的样子真恶心，别弄脏了我的甲板。姐姐，那时候是我不懂事，我年纪小，我现在知道了，真的知道了。陈鑫一边哭嚎，一边拼命往屏障上撞，那张布满鳞片的脸在玻璃上蹭下一层粘稠的液体，看着就让人反胃。而且爸妈也在外面啊，你可以不管我，但你不能不管爸妈啊，那是养你的爸妈啊。他见求我不行，立马就把陈建国和赵雅拉了出来当挡箭牌。赵雅这时候也缓过劲来了，虽然肚子被踹得生疼，但求生欲让她爆发出了惊人的力气。她爬到屏障前，那张平时保养得体的脸现在全是污泥和黑血，看着比鬼还难看。默默，我的好女儿，妈错了，妈真的错了，妈不该偏心，妈以后什么都听你的，你快开门让妈进去，外面全是吃人的鱼啊。陈建国也捂着流血的脑袋，哆哆嗦嗦地凑过来，摆出一副大家长的架势，虽然语气软了不少，但那股子说教的味儿还是冲得慌。沉默，差不多行了，一家人哪有隔夜仇？你现在让我们进去，之前的事儿吧就不跟你计较了。这船这么大，多养几个人怎么了？你非要看着我们死才开心吗？你这样是要遭天打雷劈的。听听，这就是我的好父亲，都死到临头了，还要跟我讲道理，还要拿天打雷劈来压我。我喝了一口牛奶，温热的液体顺着喉咙流进胃里，舒服的我眯起了眼睛。遭天打雷劈，我把牛奶杯放在栏杆上，发出一声清脆的响声。爸，上一世洪水退去，陈鑫拿鱼叉定死我的时候，你们就在旁边看着，那时候你们怎么不说怕遭天打雷劈？陈建国脸色一僵，嘴唇动了动，想反驳却说不出话来。那时候你们说我是个怪物，死了正好，省得给家里丢人。我趴在栏杆上，居高临下的看着他们，声音很轻，却字字诛心。现在陈鑫变成了怪物，你们怎么不嫌他丢人了？怎么还要跟着他一起活？那不一样！赵雅尖叫起来，欣欣是为了救人才变成这样的，你是为了你自己救人。我指了指旁边像死狗一样躺着的叶枫，又指了指正在疯狂撞击船体的怪鱼群。他是为了救这个废物，还是为了满足他自己的虚荣心？你们心里没数吗？就在我们说话的功夫，那群怪鱼似乎失去了耐心，一条体型硕大的怪鱼猛地跃起，满嘴的獠牙直奔陈鑫的后颈咬去。啊！陈鑫发出一声惨叫，本能的伸手去抓东西挡。他身边最近的正是赵雅，没有任何犹豫，陈鑫一把抓住赵雅的胳膊，猛地往自己身前一拽。噗嗤，怪鱼锋利的牙齿狠狠地咬进了赵雅的肩膀，撕下一大块肉来。啊！我的手，我的手！赵雅疼得在地上打滚，鲜血瞬间染红了积水。那一瞬间，空气仿佛都凝固了。陈建国傻眼了，叶枫也吓得往后缩了缩，就连我也挑了挑眉，有点意外。虽然知道陈鑫自私，但没想到他能自私到这种地步，拿亲妈当肉盾，这操作真是行云流水，一点心理负担都没有。陈鑫一脚把那条怪鱼踢开，那怪鱼嘴里还叼着赵雅的肉，落在甲板上扑腾了2下。妈，你别怪我，我不想死，我是鱼人，我不能受伤。陈鑫大口喘着气，眼神闪烁，根本不敢看赵雅。赵雅捂着伤口，疼得脸都扭曲了，眼泪鼻涕糊了一脸，不可置信地看着自己最疼爱的小女儿。欣欣，你拿妈挡刀，我不是故意的，刚才太急了。陈鑫吼了一嗓子，转头恶狠狠地盯着我。沉默，你满意了？这就是你想看到的，赶紧开门，不然妈就要流血流死了。我摇了摇头，拿起放在旁边的一把长柄鱼叉。这不是普通的鱼叉，是游艇系统具现化出来的武器，通体银白，锋利无比。陈鑫，你搞错了一件事。我举起鱼叉，对准了下面的甲板。我不想看你们死，那太便宜你们了。说完，我手一松，哐当，鱼叉重重地落在甲板上，正好插在叶枫和陈鑫中间，只有1个名额。我竖起一根手指，晃了晃，谁能杀掉一只怪鱼，并且把他的尸体扔进海里，证明自己还有点用处，我就考虑给谁扔一包止血药，或者半瓶水。既然他们那么喜欢道德绑架，那我就让他们看看，在生存面前，道德到底值几个钱。刚醒来的叶枫眼睛瞬间亮了，他看了一眼那把锋利的鱼叉，又看了一眼正捂着伤口哀嚎的赵雅，
最后目光落在了受伤虚弱的陈心身上，那眼神就像饿狼看见了肉。雨还在下，黑色的雨水混着甲板上的血水，流得到处都是。那把银白色的鱼叉静静地插在甲板上，像是一个致命的诱惑。叶枫动了，他虽然刚才被电得半死，但求生欲这东西有时候比伟哥还管用。他手脚并用地爬向鱼叉，一把握住冰冷的金属杆，拔了出来。叶枫，你想干什么？陈心警惕地盯着他，尾巴不安地拍打着地面。他现在处于蜕变期，身体虚弱到了极点。刚才拿赵雅挡那一下已经是极限操作了。叶枫手里有了武器，腰杆子稍微直了一点。他没有理会陈心，而是转头看向我，那张苍白的脸上挤出一个谄媚的笑。沉默，不，莫姐，你说真的？只要杀了怪鱼就能给水？我点了点头，从旁边拿出一瓶矿泉水，拧开盖子，当着他们的面倒了一半在地上。当然，我这人最讲信用，清澈的水流在地上溅开花，看得下面4个人喉咙都在冒烟。好，我杀！叶枫大吼一声，举着鱼叉就冲向了刚刚那条咬伤赵雅的怪鱼。那怪鱼虽然被踢了一脚，但还没死透，正在甲板上扑腾。叶枫闭着眼睛，胡乱地往下捅，扑哧扑哧，黑血四溅。他像是发泄一样，把那条怪鱼捅成了烂泥，然后用鱼叉挑着那一坨恶心的东西，费力地走到船舷边，扔了下去。我做到了，莫姐，我做到了。水，给我水！叶枫扔掉鱼叉，跪在屏障前，像条哈巴狗一样伸着舌头。我笑了笑，随手把剩下半瓶水扔了出去。塑料瓶在空中划过一道弧线，越过屏障，还没等落地，陈心就动了。他虽然虚弱，但毕竟是鱼人，爆发力还在。他猛地一窜，张开大嘴，直接在半空中就把那个瓶子给咬住了。咔嚓，塑料瓶被咬破，水流进他的嘴里。陈心，你敢抢我的水？叶枫眼都红了，那是他拼了命换来的救命水啊！他扑过去想要抢，但陈心一尾巴就把他抽飞了。滚！我是觉醒者，这水本来就该归我。陈心贪婪地吸吮着瓶子里剩下的几滴水，连带着咬碎的塑料片都吞了下去。啊，我的水，那是我的水！叶枫趴在地上，绝望地捶打着甲板，哭得像个200斤的孩子。陈建国在旁边看着，想去扶叶枫，又不敢动，只能尴尬地缩着脖子。赵雅还在那边哼哼唧唧，脸色已经灰败得吓人。欣欣，给妈喝一口。妈可。赵雅虚弱地伸出手，陈心抹了一把嘴，眼神躲闪。喝完了，没了。这回答干脆利落。我看着这一幕，只觉得讽刺，这就是他们口口声声说的一家人。叶枫，别哭了，我再次开口，声音里带着一丝玩味。你没发现吗？那些怪鱼为什么只围着这艘船转？叶枫愣了一下，抬起头看着我。为什么？因为味道啊！我指了指陈心，他在蜕皮，身上的血腥味和那种特殊的激素味道，对于海里的怪物来说，就是最顶级的兴奋剂。只要他在船上1分钟，怪鱼就会源源不断地涌上来。这话一出，甲板上的气氛瞬间变了。叶枫、陈建国，甚至连那个半死不活的赵雅，都齐刷刷地看向了陈心，那种眼神不再是看女儿、看女友，而是在看一个随时会爆炸的炸弹，一个招灾惹祸的瘟神。陈默，你胡说八道，你挑拨离间！陈心慌了，他明显感觉到了周围气氛的不对劲。我没有胡说，我耸了耸肩。你们自己看看，那些怪鱼是不是都盯着他流哈喇子？只要把它扔下去，怪鱼吃了它，自然就会散去。到时候你们不就安全了吗？杀人诛心，我不需要亲自动手，只需要给他们一个理由，一个为了自己活命而牺牲别人的理由。叶枫慢慢地从地上爬起来，重新捡起了那把鱼叉，他的眼神变了，从刚才的谄媚、绝望，变成了一种阴狠、决绝。欣欣，叶枫握着鱼叉，一步步走向陈心。莫姐说的对，是你把怪物引来的。你既然那么爱我，那么爱爸妈，你应该不介意为了我们牺牲一下吧？叶枫，你疯了啊！我是你女朋友，我肚子里……陈心话还没说完，叶枫就打断了他。别跟我提肚子，都什么时候了？再说了，谁知道你肚子里怀的是人是鱼？叶枫啐了一口唾沫。陈叔、赵姨，你们也听到了，只要欣欣在，我们就都得死。我们要想活，就得把她弄下去。陈建国浑身一震，眼神复杂地看着陈心。那是他的亲生女儿啊，从小捧在手心里长大的。可是如果不弄死她，自己就要被怪鱼咬死，或者被饿死。人的求生本能在这一刻压倒了一切。陈建国咬了咬牙，慢慢地站了起来，顺手抄起旁边的一根断木条。欣欣，你也别怪爸，爸还没活够，爸不想死。爸，你也……陈心瞪大了眼睛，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就连赵雅也停止了呻吟，虽然没力气动，但她选择了闭上眼睛，装作没看见。默认有时候比动手更残忍。好啊，这就是我的好家人，这就是我的好爱人。陈心怒极反笑，那笑声凄厉刺耳，听得人头皮发麻。他身上的鳞片因为愤怒而张开，发出咔咔的摩擦声。想杀我？那就来试试，看看是你们先死，还是我先死。甲板上的对峙一触即发，叶枫握着鱼叉，
手心里全是汗。他知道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陈心虽然虚弱，但毕竟变异了，那一身鳞片硬得跟铁一样，刚才一尾巴就把他抽飞了。真要硬拼，他不一定有胜算，所以他在等陈建国先动手，或者等陈心露出破绽。陈叔，你绕到后面去，我吸引他注意力。叶枫冲着陈建国喊了一嗓子，陈建国哆哆嗦嗦地拿着木条想往陈心身后绕，但他那老胳膊老腿的，走2步都晃悠。爸，你真要对我动手？陈心死死盯着陈建国，眼里的红光越来越盛。欣欣啊，你就当行行好，救救爸爸，你反正都变成这样了，也不像个人样了，活着也是受罪。陈建国一边给自己做心理建设，一边给自己找借口。我去你妈的，不像人样！陈心彻底暴走了，他猛地一甩尾巴，直接把陈建国扫倒在地。哎呦，我的腰！陈建国惨叫一声，趴在地上起不来了。叶枫见状，咬牙冲了上去，举起鱼叉就往陈心肚子上扎，那里是他鳞片最少也是最柔软的地方。去死吧，怪物！当一声脆响，陈心虽然体型庞大，但反应速度极快，他伸出手掌，一把抓住了刺来的鱼叉，锋利的金属刺破了他手掌的鳞片，黑血顺着杆子流下来，但他死死抓着不放。叶枫，你真狠啊！陈心咧嘴一笑，露出一口尖牙，他猛地一用力，把叶枫连人带叉拽到了面前，高高举起，像是要投掷出去般。啊！救命！叶枫被举在叉上，吓得魂飞魄散，拼命往后仰头，同时松开手，一脚踹在陈心的胸口。借着这股力，他狼狈地滚了出去，脖子上被划出了一道血痕，差点就要划到大动脉。废物，都是废物！陈心扔掉鱼叉，并没有乘胜追击，他太饿了，太虚弱了。刚才那2下爆发已经耗尽了他仅存的体力，他现在急需进食，急需能量。他的目光在甲板上扫了一圈，最后落在了那条被叶枫捅烂的怪鱼尸体上。虽然恶心，虽然是同类，但那是肉。陈心趴在地上，像野兽一样爬过去，抓起那团烂肉就往嘴里塞。哦，看着他大口吞咽着黑色的腐肉，连骨头都嚼碎了咽下去，我在楼上都差点看吐了。这就是上一世那个娇滴滴的千金大小姐，这就是那个连吃苹果都要削皮切块的陈心，真是讽刺。吃了几口烂肉，陈心的脸色稍微红润了一点，身上的伤口也不再流血了。他抬起头，眼神凶狠地盯着叶枫和陈建国。等我吃饱了，我一定要让你们付出代价。叶枫和陈建国吓得缩成一团，他们知道一旦陈心恢复体力，他们绝对活不过今晚。就在这时，我拍了拍手，精彩，太精彩了！我从身后的柜子里拿出一个红色的塑料桶，既然大家打得这么热闹，我也不能光看着。我晃了晃手里的桶，这里面是5斤新鲜的生牛肉，顶级的雪花牛肉。听到牛肉2个字，底下的4个人眼睛都绿了，就连正在吃腐肉的陈心也停下了动作，直勾勾地盯着那个红桶。跟新鲜的牛肉比起来，地上的腐肉如同泔水。还有这个，我又拿出一把锋利的开山刀，扔了下去。刚才那把鱼叉太长了，不好施展，这把刀送给你们。牛肉只有1桶，刀只有1把。我把红桶放在栏杆边缘，作势要往下倒。谁能拿到那把刀，我就把这桶牛肉给谁。我的话音刚落，那个红桶就被我踢翻了，鲜红的牛肉快像雨点一样落了下去，洒的甲板上到处都是。那一瞬间，所有的人性、理智、亲情统统消失不见，剩下的只有最原始的兽性。肉，我的肉！陈建国也不喊腰疼了，手脚并用地爬向离他最近的一块牛肉，抓起来就往嘴里塞，连上面的泥水都不管了。叶枫则是第一时间扑向了那把开山刀，他知道有了刀就有了肉，就有了命。陈心也不甘示弱，他虽然想吃肉，但他更清楚威胁在哪。他咆哮着冲向叶枫，想要在他拿到刀之前干掉他。叶枫抢先一步抓住了刀柄，那种握住力量的感觉让他瞬间膨胀。他转过身，面对冲过来的陈心，脸上露出了狰狞的笑容。臭婊子，刚才差点咬死我是吧？现在老子要把你的鱼鳍给剁下来下酒。一场更加残酷的厮杀在暴雨中拉开了帷幕。我坐在椅子上，重新倒了一杯热牛奶。这出戏越来越好看了，只是不知道等他们拼个你死我活之后，发现这所谓的生路其实只是另一条死路时，会是什么表情？毕竟那桶牛肉里我可是加了点佐料的，那是上一世陈心专门给我准备的，能让鱼人鳞片软化、痛不欲生的特制药剂。陈心，好好享受吧，这是姐姐送你的大礼。叶枫像个输红眼的赌徒，步步紧逼靠向陈心，接着猛地一扑。叶枫，你找死！陈心吼了一嗓子，尾巴猛地一拍甲板，直奔叶枫的喉咙。鱼尾还没扫上叶枫，便无力地颓了下去。陈心怕了，不是怕叶枫，是怕死。他现在的状态太差了，要是再流血，不用叶枫动手，外面的怪鱼就能闻着味冲上来把它分了。肉，我要吃肉！陈心顾不上跟叶枫拼命，他现在脑子里只有一个念头：进食。只有吃了高能量的东西，他才能恢复，才能把伤口长好。他猛地转头，扑向离他最近的一块牛肉，那是块上好的牛腩，纹理漂亮，
沾着雨水显得格外诱人。那是我的。叶枫见状，举着刀就追。陈鑫一把抓起那块牛肉，根本顾不上咀嚼，仰头就吞了下去。紧接着是第2块、第3块，他疯狂地扫荡着地上的牛肉。叶枫追上来的时候，他已经吞下去了小半斤。给我吐出来！叶枫气急败坏，一脚踹在陈鑫的后腰上。陈鑫被踹得往前一扑，顺势又抓起一块肉塞进嘴里，甚至连叶枫的刀都不管了。只要能吃饱，挨2刀算什么？这边两人打得热火朝天，那边陈建国也没闲着。这老头平时看着道貌岸然，这会儿比谁都利索。他趁着那俩人打架，趴在地上像条老狗一样，专门捡那些掉在角落里沾满泥水的碎肉吃，一边吃还一边警惕地盯着叶枫，生怕这把刀砍到自己头上。赵雅躺在那儿，只有出的气没进的气，看着陈建国在那儿狼吞虎咽，馋得直流口水。老陈，给我一口！陈建国嘴里塞得满满当当，腮帮子都鼓起来了，哪有空搭理他？他听见了，但他装没听见。这肉就这么多，给了老婆子，自己就少吃一口，少吃一口，可能就挺不过今晚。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难临头各自飞，更何况是一块肉。我坐在2楼，看着陈鑫把那些加了料的牛肉吞进肚子，嘴角的笑意越来越深。吃吧，多吃点，吃得越多，一会儿就有多惊喜。陈鑫一口气吃了大概2斤肉，终于感觉胃里有了点底，那股子灼烧般的饥饿感稍微退去了一些，力量似乎也在慢慢回归。他抹了一把嘴上的血水，站直了身子，树状的瞳孔死死盯着叶枫。叶枫，刚才你很爽是吧？陈鑫的声音变得嘶哑难听，像是2块铁片在摩擦。他身上的伤口虽然还没愈合，但气势已经变了。叶枫握着刀的手抖了一下，下意识地往后退了一步。你想干什么？我手里有刀。刀。陈鑫冷笑一声，尾巴在地上拍得啪啪响。等我恢复了，这破刀连我的皮都划不破，到时候我要把你……然而他的话还没说完，脸色突然变了，原本凶狠的表情瞬间凝固，紧接着变成了极度的惊恐。怎么回事？我的肚子！陈鑫突然捂住腹部，整个人痛苦地弯下了腰，一股难以言喻的热流从胃部炸开，顺着血管瞬间流遍全身。那不是能量，那是火，像是有人往他身体里灌了滚烫的岩浆啊！陈鑫发出一声凄厉的惨叫，比刚才被砍那一刀还要惨烈100倍。他倒在地上，疯狂地打滚，双手拼命地抓挠着自己的身体。好烫，好痒，救命啊！沉默，你给我吃了什么？我慢悠悠地晃着手里的空杯子，对着麦克风吹了口气。没什么，一点特制的软化剂而已。听说鱼人蜕皮的时候最怕这种东西，它能帮你把那层又硬又丑的皮给脱下来，让你更嫩一点。我的话音刚落，陈鑫身上就出现了恐怖的一幕。只见他身上那些原本坚硬的黑色鳞片，竟然开始像融化的蜡烛一样变软，然后一片片的从皮肤上脱落下来。没有了鳞片的保护，他那粉红色的嫩肉直接暴露在带有腐蚀性的黑雨中。滋滋滋，雨水落在他的嫩肉上，冒起一阵阵白烟，那种痛苦就像是被剥了皮扔进盐水里。杀了我！杀了我！陈鑫疼得失去了理智，脑袋砰砰地往甲板上撞，想把自己撞晕过去，但那药剂似乎还有提神的作用，让他无比清醒地感受着每一寸皮肤溃烂的痛苦。叶枫和陈建国都看傻了，叶枫手里的刀差点掉在地上，他看着在地上扭曲成一团烂肉的陈鑫，喉结剧烈地滚动了一下，太狠了！沉默这一手简直比杀人还要狠毒10000倍。刚才还嚣张跋扈，扬言要报复的怪物，现在就像一条被扔进油锅里的泥鳅。这就是抢你东西的下场吗？叶枫喃喃自语，抬头看向2楼那个穿着睡衣的女人，眼里的恐惧已经刻进了骨子里。他突然明白了一件事，这艘船上的主宰从来就不是什么鱼人系统，也不是什么怪物，而是沉默。陈鑫的惨叫声持续了整整半个小时，最后嗓子都喊哑了，只能发出微弱的哼哼声，蜷缩在角落里，连动一下手指的力气都没有。雨还在下，每一滴雨水对他来说都是酷刑。这时候叶枫动了，他看了一眼手里还没吃完的半块牛肉，又看了看地上那把开山刀，然后他把目光投向了陈鑫。之前的恐惧消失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令人作呕的贪婪和恶意。现在的陈鑫没有鳞片，没有力气，就是一坨待宰的肉。鑫啊！叶枫提着刀一步步走过去，脸上挂着那副虚伪的笑，但在现在的环境下看起来格外阴森。你刚才要说什么？陈鑫费力地睁开眼，看着逼近的叶枫，眼里全是绝望。别过来，别怕，我怎么舍得杀你呢？叶枫蹲下身，用刀背拍了拍陈鑫那张已经溃烂的脸。莫姐说了，怪鱼喜欢你的味道，只要你在，怪鱼就不会攻击我们，所以你得活着，哪怕是烂了、臭了，你也得给我活着，当我们的挡箭牌。叶枫说完，转头看向陈建国，陈叔，你说对吧？陈建国身子一僵，抬起头，脸上沾满了泥水和血污。他看了一眼惨不忍睹的女儿，又看了一眼叶枫手里的刀。对，
对，小叶说的对。陈建国哆哆嗦嗦地爬起来，躲到了叶枫身后。在这个弱肉强食的甲板上，谁有刀，谁就是爹。至于女儿，反正都已经废了，能废物利用一下，保住全家的命，也算是他尽孝了。陈鑫听着这话，两行血泪从眼角流了下来。这就是他拼了命要救的家人，这就是他爱了2辈子的男人。如果眼神能杀人，这船上的人早死光了。可惜他现在连咬人的力气都没有。我关掉了外部的麦克风，拉上了窗帘，戏看够了，也该休息了。至于他们怎么度过这个漫长的雨夜，那是他们的事情。我回到温暖舒适的主卧，躺在柔软的大床上，系统面板在眼前展开。宿主成功击退一波小型兽潮，获得积分500点。检测到宿主达成成就杀人诛心，额外奖励积分1000点。我挑了挑眉，这系统还挺人性化，居然还有这种奖励。看来我的策略是对的，直接杀了他们太便宜了，让他们在绝望中互相撕咬，才是赚取积分的王道。系统打开商城，我心里默念。琳琅满目的商品列表出现在眼前，我现在手里有1500积分，虽然买不起那些顶级的黑科技武器，但足够给游艇做一次小升级了。现在的游艇虽然防御力不错，但攻击手段太单一，只有那几根机械臂，而且能源消耗也是个问题。我浏览了一圈，最后目光锁定在了一个名为初级生态循环系统的选项上。初级生态循环系统可以在船舱内种植蔬菜、水果，并提供清洁水源，售价800积分。在这个末世，食物和水永远是硬通货。虽然我有无限储物空间，里面囤了不少物资，但坐吃山空总不是个事。有了这个循环系统，我就能吃到新鲜的蔬菜，哪怕是在海上漂流个10年8年也不怕。购买成功，初级生态循环系统正在安装，预计耗时6小时，剩下的700积分，我花500买了一架自动哨戒机枪，安装在2楼露台上。有了这玩意儿，我就不用大半夜起来看怪鱼了，谁敢靠近，直接突了。最后200积分，我买了一箱高爆手雷，留着备用。做完这一切，我心满意足地闭上了眼睛，听着窗外隐约传来的风雨声，我这一觉睡得格外踏实。第二天清晨，我是被一阵香气唤醒的，那是生态系统种植出来的第一批草莓成熟的味道，甜腻腻的。我洗漱完毕，换了一身干练的运动装，走到露台上，雨变小了，变成了淅淅沥沥的小雨，但天还是黑的，像是一块化不开的墨。我低头看向甲板，陈鑫还没死。不得不说，鱼人系统的生命力确实顽强。他缩在船头的一个角落里，身上盖着一块破破烂烂的防水布，那是叶枫不知道从哪找来的垃圾。他露在外面的皮肤已经开始化脓，散发着一股恶臭。叶枫坐在离他不远的地方，手里紧紧握着那把刀，正靠着栏杆打盹。陈建国和赵雅挤在一起，两人脸色灰败，嘴唇干裂起皮。听到2楼的动静，叶枫猛地惊醒，举起刀就要砍。看清是我后，才松了口气，随即换上一副讨好的嘴脸。莫姐，你醒了？昨晚睡得好吗？这适应能力，不去当太监总管真是屈才了。我没理他，而是拿出一篮子刚摘的新鲜草莓，红彤彤的，上面还挂着水珠。早啊！我拿起一颗草莓咬了一口，汁水四溢。今儿天气不错，请你们吃水果。底下的4个人喉咙齐刷刷的滚动了一下，赵雅更是眼睛都直了。她以前最爱吃草莓，非进口的不吃，现在看到这普通的草莓，简直就像看到了仙丹。默默给妈一颗，妈嗓子冒烟了。赵雅声音嘶哑，伸出枯瘦的手。我笑了笑，随手抓了一把草莓，像喂鱼一样撒了下去。抢吧，谁抢到是谁的。草莓落在满是污泥的甲板上，滚得到处都是。叶枫第一个冲上去，但他没急着吃，而是先捡起来揣进兜里。陈建国也爬过去捡起一颗，就在衣服上擦擦，塞进嘴里。赵雅爬不动，只能哭着喊陈建国帮他捡。老陈，给我一颗。你别都吃了。陈建国充耳不闻，吃得满嘴红汁。这时候一直没动静的陈鑫突然动了，他猛地掀开防水布，露出那张恐怖的脸。他没去抢草莓，而是死死盯着我，眼神里竟然没有了昨天的疯狂，反而透着一股诡异的冷静。沉默，他开口了，声音虽然哑，但很清晰。你以为你赢了吗？我动作一顿，饶有兴致地看着他。不然呢？你觉得你现在这样还能翻盘？陈鑫咧嘴一笑，露出口腔里新长出来的更尖锐的牙齿。鱼人系统的第2阶段是死而后生，多亏了你那瓶药帮我提前褪去了旧皮。现在的我虽然疼，但进化的更快了。话音刚落，海面上突然卷起一个巨大的漩涡，一股恐怖的气息从海底深处冲天而起。系统警报声骤然大作，警告！警告！检测到领主级生物正在靠近，目标锁定，变异深海巨章。我脸色微变，领主级生物，上一世这种级别的怪物至少要洪水爆发1个月后才会出现，怎么现在才第4天就来了？难道是因为陈鑫的变异引发了蝴蝶效应？陈鑫看着海面上的漩涡，狂笑起来，笑得伤口崩裂，血流满面。沉默，你的游艇虽然厉害，但挡得住真正的海怪吗？他是被我的血吸引来的，
我要拉着你一起死。原来如此，他昨天故意忍受痛苦，甚至主动让伤口流血，就是为了把这家伙引来。这女人对自己够狠。一只粗大的触手，足有水桶那么粗，上面长满了吸盘，猛地破水而出，狠狠地抽打在游艇的能量屏障上，整个船身剧烈摇晃，我差点没站稳摔倒。屏障发出滋滋的电流声，光芒明显暗淡了一下。啊！救命啊！甲板上的叶枫三人吓得魂飞魄散，这触手要是抽在人身上，直接就成肉泥了。快开门，让我们进去，船要翻了！陈建国抱着栏杆大吼。我稳住身形，冷冷地看着下面的陈鑫，想同归于尽，你还不够格！我迅速调出控制面板，系统启动自动哨戒机枪，目标那只触手，另外准备高爆手雷。2楼露台上的机枪瞬间调转枪口，火舌喷吐。虽然机枪子弹无法彻底击穿那厚实的皮肉，但也打得那怪物吃痛。触手缩了缩，就是现在，我抓起那一箱手雷，拉开拉环，看准时机，直接朝着海里的漩涡中心扔了下去。请你吃大的！手雷在空中划过一道弧线，精准地落入水中。3秒后，轰隆一声沉闷的巨响在海底炸开，巨大的水柱冲天而起，深海巨章松开了缠绕在船底的触手，喷出一股浓黑的墨汁，迅速潜入深海逃走了。风浪逐渐平息，我站在露台上，大口喘着气，手心里全是汗。刚才那一撞，要是没撞准，或者船身强度不够，翻船的就是我们。这是一场豪赌，但我赢了，击退领主级生物，获得积分2000点。系统的提示音让我松了口气。我低头看向甲板，因为刚才的剧烈颠簸和撞击，甲板上的人被甩得七荤八素。陈建国和赵雅抱在一起，吐得昏天黑地。叶枫被甩到了船尾，脑袋磕了个包，正晕头转向地爬起来。而陈鑫他最惨，因为没有抓手，他被甩来甩去，最后撞在了那把开山刀的刀刃上，刀刃深深地切进了他的大腿，鲜血淋漓。这就是你的后手？我看着狼狈不堪的陈鑫，嘲讽道：看来你的盟友也不怎么样嘛，挨了2下就跑了。陈鑫咬着牙，眼里的光终于暗淡了下去。他意识到，无论他怎么挣扎，在这个游艇面前，他就是个笑话。我饿了。陈鑫突然哭了出来，像个无助的孩子。姐，我真的饿了，给我点吃的吧，我不闹了，我真的不闹了。这一次，他是真的崩溃了。所有的骄傲、算计、仇恨，在绝对的饥饿和疼痛面前，都变得一文不值。我看着他，沉默了片刻，给了他干净的水、牛肉还有水果。他欣喜若狂，而躲在暗处的3人却一拥而上，想要将这些分食殆尽。我摇了摇头，转头回了舱。正当我吃着点心时，系统忽然传来提醒。1个小时后，系统发出了提示音，检测到非法系统拥有者生命体征消失，游艇系统升级，获得全自动防御模块。我瞬间明白，是陈鑫拉着3人同归于尽了。洪水在第4年的时候开始缓慢退去，这几年的时间里，我靠着游艇系统自带的种植室和海水淡化设备，过得比末世前还要滋润。我偶尔会遇到一些幸存的小船，但我从不轻易让人上船。我用多余的物资换取了一些有用的金属和书籍，不断充实着我的海上堡垒。当第一抹绿色的山尖露出水面时，我正坐在甲板上晒太阳。外面的天空已经不再是阴沉沉的黑色，而是透着一股清亮的蓝。空气里虽然还有一股淡淡的腥味，但更多的是泥土的新鲜气息。我开着游艇，顺着水流慢慢漂流。沿途我看到了很多废墟，也看到了很多在泥泞中挣扎求生的人。我停靠在了一处曾经是高山顶部的避难所附近，那里聚集了几百个幸存者，他们正在开垦荒地，试图重建文明。我偶尔还会想起陈鑫，想起那个阴森森的雨夜，但我发现那些记忆已经变得很遥远了，就像上辈子的一场噩梦。重生回来，我并没有拯救世界，我只是救了那个曾经被践踏、被抛弃的自己。我看着镜子里红润的脸庞，眼神里再也没有了惶恐和卑微。这一世，我没有变成丑陋的愚人，我活得堂堂正正，活得比谁都漂亮。洪水带走了旧世界的肮脏和偏见，而我在这片废墟上种下了属于自己的希望。远处的夕阳把云朵染成了金红色，大地一片生机勃勃。我深吸一口气，迈步走向饭桌。生活还在继续，而我会一直向着阳光走下去。